对呀、啊，我觉得女生需要安全感，啊、男生同样也是需要。我就是看到他没有安全感、啊，然后我还特地给他买了一个车，知道吗？不不不不不不，不是你怎么了？我给他买了一辆车。你给他买了一辆摩托车？小轿车啊？不是，他那个也是写的他自己的名字。因为我自己也不会开车嘛。啊、确实有心理落差哈。我也想让他有安全感一点嘛。啊，行行行。你看他平时对我挺好的吧？然后给我就是洗衣服，给我做饭，啊、然后呢，挺平时呢给我洗脚。就是有时候我觉得带着微信，觉得一个男人下厨房挺可爱的，知道吗？就完全可以把我们的生活记录下来。哦。他就是强迫着我又给他拍短视频，我说好吧，那我给你拍，那你就拍吧。宠妻的是吧？对，宠妻狂魔。啊啊、对，我就想要把他打造一个这样的人设。啊。那我呢，确实也按他的给他拍了。对，我拍又给他拍，又给他姐姐给他写文案，点赞率也挺高的，评论率也挺高的。啊。关键是我朋友看到我的作品之后，他们都觉得我。感觉我像个那种，吃软饭的，我就特别受不了。别人说有那么重要吗？但是我就是受不了。他就是挺虚伪的，你知道吗？他挺爱面子的，就别人评论一句什么，他就要点面子，不是很正常吗？我觉得、这个。但是你要知道，我们是网络，那什么叫网络？就是网络就是演戏。好，我听，学习一下去。人生如戏，不就是演戏吗？对吧？全靠演技嘛。所以人设，他后面他就很挺在意别人的说法、评价，他觉得没面子、没尊严，他就把一气之下把我们所有的作品全部删了，他真的把我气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太心寒了，我花了那么多时间精力想把它打造出来，结果他把它全部删掉了。那个对你来说就是有可能变成钱的玩意儿，对吧？对，相当于他把你的那个看到一半的金矿给封了，给炸了。就相当于我也是跟他的美好回忆嘛，啊、我觉得挺珍贵的。所想要的，你知道吗？不是。那你自己不做，别人给你做，我也不是说。你即使是个演员，你配合人演完之后，人给了你稿费，你也没权利删的，对吧？他把它全删了，你要不锁了也没关系嘛，他把它删掉了，连回忆都没有了，你知道吗？啊、你记录都没有了。行，那他现在不是他自己在做吗？他现在就是做吉他呀，逼着我要我给他买把吉他，然后我当时我不愿意，我说你一个做男主播很难火的。所以你就别想了，别想火了啊！对，走娱乐路线没问题。买把吉他为什么要你买？当时让我做他的助理，因为做他的助理其实每天也挺忙的，比如说他的平时家里要打扫卫生啊、做饭啊，包括这个洗衣服啊、洗脚啊。我对啊，洗脚。哎，你有收入吗？我的收入就是他给我发工资啊。多少钱呀、啊？其实我也没有具体问他要多少钱，他每个月就是说能够给我吃，然后我有需要的时候他能够帮助我就行了。直接回答我，有钱吗？没有。这么一回答就明白了吧？所以嘛，他后面偷偷摸摸的，然后背着我在我的直播里面转钱，偷偷的把直播的设备买来，然后把吉他买了，他成天到晚就是啥都不管了。之前他还帮我做饭，之前还帮我踢东西，之前那么照顾他，做家务什么都，我自己，他现在什么都不管了，成天到晚就是弹吉他，他关键是弹吉他就算了，他天天对着我唱。我爱的人你不爱我，就是有种想要就是跟我唱反调的感觉，知道吗？需要吗？大家都比较喜欢听那种伤感。然后后面我当时我真的实在是我受不了了，因为我直播又安静的环境，本来房间不大，他在这边弹吉他，我在这直播根本就播不下去，我说干脆都别搞了，我要把家里的电厂给关掉了。后面他一气之下他就把门一摔，他就走了，然后到外面去卖唱去了。3天没回来。我也想，我是一个男人，我也不想，就是一直一辈子就这样。我也想有点自己的事业啊，对不对？我就这个，我就觉得他应该要多理解我一下。